怎么样，身体好点没？没事儿。你好像有点发烧啊，还是去医院看一下吧。不用了，我这个项目还没做完呢，我今天约好客户来，要跟他们聊一聊。这个项目我也熟悉，到时候我来介绍好了。可是我没做完的工作，我总不能交给我的老板做吧？ 要不这样吧，跟客户约的是10点半，现在还有1个小时，你先去医院简单的看一下，看点药，先把伤退了，然后尽快赶回来。就这么定了，我可不想看着你病殃殃的，给客户留下一个我虐待员工的幻影。快点啊！嗯，我知道啊。 不去医院了，你帮我调个头好吗？到我刚才上车的地方。哎，好的。谢谢啊。怎么这么晚才来啊？多少年了？不好意思啊，我们可以开始。好，开始了。这次我们设置的订婚仪式主题。 是冰雪和烟花，象征着爱情，像冰雪一样恒久，像烟花一样绚烂。为了贴合这个主题呢，到时候我们会在仪式现场树立一座巨型的冰雕。整个仪式的高潮部分还是烟花表演。这次我们专门从澳洲进口了一批特级烟花，到时候会在空中形成心形的图案。 我觉得挺好的，你觉得呢？不好意思。喂。嗯。嗯。好。公司有点事情，我必须要回去一趟。什么事情比我们订婚典礼还重要？你走了这怎么办？ 没事，这个不是挺好的吗？就用这个吧。那我付定金了。好，我先走了。嗯，我先走了。哎，先这样。啊，对了，把那个烟花给取消吧。为什么呀？没有为什么，我不喜欢烟花。王小姐，您觉得这个仪式……啊，我觉得挺好的，就这么做吧。 这细节部分一定要交代清楚，不要让客户完全明白，你知道吗？南总，客户呢？你怎么回来了？没事儿，他们走了。刚走啊？走了。那他们觉得怎么样？行了，你现在身体啊，还要好好养病吧。过2天彩排，我去就可以了。不用，我去就行，没事的，我咳一下就好。
是你啊，这么巧啊！他是你朋友吗？啊，对，我朋友。哎，你们出去等我一会儿，我马上就来。好，好的，拜拜。怎么样啊？最近在忙什么？没干什么，在公司里闲晃。那还叫没忙什么？你这是时刻准备着继承家族企业吧？ 比我这个在事业中的人好多了。你不是也在继承你们家的小面馆吗？那倒也是，以前我还觉得找不着工作多恐怖呢。现在想想，其实挺好的。我在我们家面馆每天睡到自然醒，数钱数到手抽筋儿，不过数的都是一毛一块的。说起来，咱们俩挺像的，都是靠老爸吃饭。啊，好了，我不跟你聊了，他们等我呢，先走了啊，拜拜。
在这儿了。啊，你跟我走吧。啊，谢谢。在那边那个吧台。谢谢啊，再见。哎，再见。这个是婚庆典礼要用的烟花，对，都准备了差不多了吧？应该没什么问题的。你的身体怎么样？病好些吗？我没事了，好多了，谢谢。你不用跟我客气，你真以为我这么好心啊？我是怕你生病影响了工作。今晚有空吗？今天晚上。今天我请客户吃饭，想让你一块儿去。我一块儿去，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客户，我想让他见识一下我们公司头牌策划的风采。没那么夸张吗？我觉得我就没有必要去了。明天有那么重要的工作，晚上还是应该放松一下，就这么定了。哦，还有件事我要告诉你，我很喜欢你这次的策划，晚上见。来了，请坐。不好意思，杨总，让您久等了吧。没关系。我们约的客户呢？他们说可能临时有事来不了了，今天就我们两个吃饭了。我们两个吃饭？嗯。那我们还是换个地方吧。没关系啊，就当是我犒劳我最好的员工好了。约客户吃饭，公司业务部的人。怎么没来呢？还是给你猜出来了。对，我说实话吧，我今天是想约你吃饭，因为我之前请你吃饭，你都不答应，我只好想了这个办法。你不会生气吧？我当然不会生气。其实我之前不是故意不答应您的，只是我很。你不想让公司其他人误会？这怎么会误会呢？我虽然是你的老板，可是我没有结婚，也没有女朋友，我只是想正常的跟你交往，我不知道这有什么可以误会的。雨晴，这段时间跟你相处下来，我觉得你是一个各个方面都非常不错的女孩子，你很漂亮。很聪明，工作呢也非常努力，很认真，性格也非常开朗。我对你真的很有好感。我呢，这些年可以说在事业上也挺顺利的，但是在感情上呢，我是一个非常执着的人。我一直想希望能够找到一个在事业上对自己有所帮助的女孩子。通过这段时间的观察，我觉得你就是我要找的人。
这个面距离一定要一样啊，好。那个反了，转过来，把花面向前面，对，再往左。好，再见。放我这儿。你把这个递给那些准备的吗？对，是的。好的，好的，这个放在我这儿，你拿去准备一下这个，好吗？去吧。怎么样？准备的差不多了吧？差不多了。挺不错的。你好像脸色不太好，昨晚没有睡好吧？眼圈都发黑了。是吗？可能是有点紧张。第一次搞这么大的项目，紧张很正常。不过你不用太担心，今天只是彩排。我们就是来发现问题的。嗯。哦，对了，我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我已经和美国那边联系过了，我打算委派一名策划师去那边工作。毕竟别人在这个方面比我们领先许多，过去学习学习。所以我决定派你去。我。费用我全包了。谢谢杨总。怎么了？你不想去吗？没有。那你怎么一点也不兴奋？是吗？没关系。如果你有什么问题、什么困难，可以尽管跟我说，我会帮你的。好好工作吧。把那个音响下面再放两个，好吗？然后再等一下呢，可以了啊。等一下把那音响下面放几个，因为我们是在外面，让它声音实一点。还有，就多备几个麦，我怕电池不够，好吗？你去忙你。
我不同意。你是不同意跟我订婚啊，还是不同意办这个订婚典礼啊？我不同意让这个婚庆公司来做。还有几天就要举行婚庆典礼了，你现在换婚庆公司来得及吗？他是不想再见到周雨晴了。我看你的心啊，早就跟他跑了。咪咪，今天的事情严飞是不对，年轻人嘛难免犯错误，看在我的面子上原谅他吧。啊，阿姨，你看他今天的表现能放心嫁给他吗？好了好了，那我们就把周雨晴给换了。不行，非得在周雨晴面前跟他订婚，得让他们俩全部都死心。你怎么这么无聊啊你？我无聊？你今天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抛下我去追周雨晴，你不觉得自己做得很过分吗？啊，好了好了好了，就听咪咪的。咪咪，别生气了啊，别生气别生气，就按你的办。梁总，请进。请坐吧，我帮你倒杯水。谢谢。啊，谢谢。我不是来责怪你的，虽然你今天差点搞砸了一笔大生意。梁总，真的对不起，今天事情是我不好。没关系，反正这种事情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杨总，我知道这件事情我做得很不对，但是我还是有一个请求。这个项目我不想再做了。那个严飞是你以前的男朋友？有些事情呢是必须要面对的，躲是躲不了的。你只有克服自己的情感，才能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我相信你会迈过这道坎的。这样吧，明天你休息一下，当然你也可以继续这个项目，你自己好好考虑一下吧。不过我还是希望能够在订婚典礼上看到你。都准备的差不多了吧？差不多了，就差订好的1000支玫瑰还没送到。怎么搞了？这点事也搞不定。把花店电话给我。我来搞。我已经决定好了，继续把这场婚礼做完。不过我有个请求，做完这场婚礼，我能不能马上出国？好吧。我跟美国那边更改一下行程。谢谢杨总，我一定会尽力把它做好。我要的可不只是尽力啊。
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大家中午好。今天是个好日子，我们大家呢都非常有幸共同的见证王咪咪小姐和闫飞先生的订婚大典。来宾们、朋友们，请您用史无前例的掌声，有请男女主角登场。请毕小姐。我跟闫飞第一次见面是在一个 party 上，他过来邀请我跳舞，当时他表现得非常的温柔，非常的体贴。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决定我很爱他。跳舞非常浪漫，那么请问闫飞先生，你是怎样爱上你的目前妻的呢？是在我家乡的小镇里。家乡小镇，那肯定有浪漫的故事发生。那天晚上，我给他放烟花，让他许愿。那时候，我觉得他好美。后来他告诉我，他每次许愿的时候都等不及流星。那天晚上，烟花持续放着，我不知道他许了什么愿，也不知道他许的愿实现了没有。好像是太累了，杨总。
总，对不起啊，今天因为我把庆典的事情弄砸了。这怎么能怨你呢？客户想说什么做什么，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你不用自责。可是我真的觉得很抱歉。可能是你最近压力太大了吧，好好休息休息。等签证下来，我让他们给你弄机票，去美国换换环境，应该会好些。让你多休息几天吧。人老是闲着会变懒的。那今天早点下班吧，我带你去吃饭。啊，不用了，我今天还有好多事儿。子衿，别难过了，如果你有什么事憋在心里，可以来找我。你就把我当成路边的油桶，专门接收各种形式，而且防风防雨，绝不外露。谢谢，那我先过去了。为什么躲着我？我们不是已经说好了吗？不要再见面了。我跟明明已经结束了，我不可能跟他结婚的。我记得我们已经说定了。是因为我爸妈的原因吗？你放心，我一定会让他们同意的。严飞，不是你爸妈同意不同意的问题。你没有觉得其实我们两个在一起不合适吗？我现在有自己的生活，我有的工作。其实我很想这样一个人安安静静的过日子。安安静静？那我们两个在一起不能安安静静吗？我跟你在一起没有办法安安静静。你有你的生活，你的朋友，你的家庭。如果现在我再跟你在一起，你想过没有，我该怎么去面对你身边所有的人？想过我的感受没有？我要去工作了。